香啊！东西收拾好了，房间就这么大，这是凳子。小妹妹，真香！回家了吧？回家了吧？现在是凌晨的5点多。行了，彻底不高兴，屁股撅得好高。妈宝，我们起床回家了不？来，妈宝，要不要？要不要妈宝？要不要？哎呀！回家啦，妈回去了不？回去了。这有一箱东西。小玲玲，我们要回去了不？小玲玲，小玲玲，小玲玲，要奶不？2会收上奶。要不要？2会收上。要不要？收上看看。不饿是不是？快点。不饿不要了。不要了。北京的天5点多钟，5点半还没到，就这么亮了，好亮啊！全部行李。都是一个个没睡醒、没睡够的。好快呀！小玲玲，什么表情啊？很严肃的。不是，没事没事，妈妈给奶奶。要不要？要不要？不要。生气了，那个爪把我搞起来。接起来了。哦，妈抱。哎，姐姐，就是啊。舒服吗？好玩吗？接起来了。好快乐。现在是几点钟？5点半。刚好5点半。我们家里5点半都还没有那么亮。差不多。哪有？没有。阿妈，我们来5点半那难亮哇！这里好亮了，相当于我们那里的7点多钟。小玲玲，小玲玲，哎，知道怎么放手了。哇塞！你怎么可以这么厉害？哎呦！脸都没洗。没有。本来我说不给他洗脸，然后等下吃奶然后睡的，没想到他精神了，被搞醒了。
是北京的清晨。自助的托运行李，你会不会？全球最大的这种，是吗？是最大的吗？哦，不会的话，旁边有个小姐姐。因为有小朋友，我们不能在自助那里出票，因为小朋友没有身份证。所以你看，像我们好像赶什么一样。这次还好，感谢了表婶婶，然后帮忙，帮了我们好大的忙。
这个这么先进的，第一次遇上这个东西，太大了，第一次来，好多都要问。根本找不到，提前了2小时到上海。哇塞，这机场像超市购物这样。它这个有个 A 登机口 A，09是后面。你看上面有个登机口 A、B， 然后登机口 D， 先这样分的，机场太大了。下次到大兴机场的话，一定要提前3个小时来。对，太大了。应该也提前2个小时也可以，不熟悉，那排队的排错了。哪里是哪里？哎呀，这个还有电梯，太长了。太长！哎呦，这个电梯是反方向的，反方向的。小帅，你怎么不走这边呢？快一点！这个不是更快吗？这个电梯。你不也在走吗？我没跑啊，它是电梯啊。我走1步相当于2步，差不多了。VIP，你看，那里有滑滑梯。打瞌睡了吗？小玲玲打瞌睡了，起得太早了。到了。左手边09，这个睡着了，你刚好是踩点了，一到这里就登机了，别人已经走进去了。小家伙睡得这么舒服啊！睡着了那个脚还会动来动去的。左赶右赶的，终于赶上飞机了。从早上4点半起来，以后到歇站，真的是太辛苦了，也累着婆婆了，跟着我们一起，小玲玲都直接睡着了。搞婶婶，搞婶婶。吃早餐这一带都是那个。对，等一下吃。4点多、5点多，5点钟起来。哦。走。太阳下来别那么快。这一次来北京，带着遗憾回去了。我们回家了，桂林，我们回来啦！耶！跟婆婆合影一张，飞机上，因为婆婆之前都没有借过飞机，妈妈，这我回来了吧？回来了。这边。坐飞机啦！小玲玲一到机场就睡着了，一觉睡到桂林。